哪里来的臭鸟啊！打扰本女王吃东西了，快走开！比比东，你怎么可以伤害小鸟呢？你太冷血无情了！臭兔子，要你管？我想怎样就怎样，你有什么资格管着我？天天婆婆妈妈的没完没了。小鸟也是我们人类的好朋友呀，它们每天到田里捕捉害虫，保护庄稼。比比东，如果你不听我劝的话，你会惹来大鸟怪的。它是整个鸟族的守护者，每天保护着鸟族的平安。刚刚你伤害了它的同类，你赶快给它这几种能量，再发送一个狗头护体，最后保证从今之后不再伤害小鸟，它就会原谅你了。臭兔子，你是故意编出一个妖怪来吓唬我的吧？你以为我会上你当吗？我就是要伤害小鸟，怎么了？我最讨厌小鸟了，每天早上在我的窗户旁叽叽喳喳打扰本女皇的美梦。搞得我都烦死啊！走，雪儿，我们不要理这个臭兔子。小五，你有没有伤害我的小鸟？我的小鸟受伤了，我正在寻找伤害它的凶手。啊，亲爱的大鸟，我没有伤害小鸟，你们是我们人类的好朋友，我是不会伤害他们的。屏幕前的小朋友，让我们一起给受伤的小鸟收集红心能量和狗头护体，为他们疗伤吧。大鸟，你赶快拿去给小鸟们补充能量，让他们好起来吧。这个小姑娘是个好孩子，还送给我红心能量，回头我专门送她礼物去感谢她。走，雪儿，我们赶快回家，我要设计一个鸟笼，把所有的小鸟都关起来，让它们失去自由。比比东，我终于找到你了，原来是你伤害了我的小鸟，你是个坏孩子，我要把你变成我的同类，让你也尝尝当鸟类的滋味。